马书第15章22到33节。翻到以后，请听我来公布，因为经文比较多，我就没有打在荧幕上，因为也很小，看不太清楚啊。请听我来读第22节。我因多次被拦阻，总不得到你们那里去。但如今在这里再没有可存的地方，而且这好几年，我切心想望到西班牙去的时候，可以到你们那里，盼望从你们那里经过，得见你们，先与你们彼此交往，心里稍微满足，然后蒙你们送行。但现在我往耶路撒冷去攻击圣徒，因为马其顿和亚人乐意凑出捐项给耶路撒冷圣徒中的穷人，这固然是他们乐意的，其实也算是所欠的债。因为外邦人既然在他们属灵的好处上有份，就当把养生之物供给他们。等我办完了这事，把这善果向他们交付明白，我就要路过你们那里，往西班牙去。我也晓得去的时候，必带着基督丰盛的恩典而去。弟兄们，我借着我们主耶稣基督，又借着圣灵的爱，劝你们与我一同竭力，为我祈求神，叫我脱离在犹太不顺从的人，也叫我为耶路撒冷所办的捐项和蒙圣徒悦纳，并叫我顺着神的旨意，欢欢喜喜的到你们那里，与你们同得安息。愿赐平安的神常和你们众人同在。阿们。当你伤心的时候，最想要的看到的是谁？当你孤单寂寞的时候，最想要看到的是谁？或者是当你恐惧害怕、危难临到、灰心丧志、往往不知所措的时候，你最想要看到谁？有时候我们不好，我们可能会躲起来，不想看到任何人。但是，一段安静之后，我们总是需要有伴。我们要看到谁？我们要看到谁？我知道，当师母恐惧害怕的时候呢，最想要看到的是谁？就是我。当然，神是一定是在第一位。你知道最近我们那个天气热的哈，我们那个村子里面，他从晚上教会结束之后要回家的路上来，会碰到让他恐惧害怕的什么？蟑螂、小强，好多只在地上爬来爬去、钻来钻去的，甚至呢还会飞，2、3只在飞来飞去的，它真的很恐怖啊！这个恐惧害怕。自从我知道它这个蟑螂这么多的时候，然后它非常害怕的时候，就要回家那条路上，好恐怖啊，好远啊！以后呢，每天晚上我就等着它。通常礼拜六它会搞到11点多，我累了，我就先回去。但是呢，我最近这几个礼拜呢，我就什么陪在它身旁，因为它恐惧害怕，看到蟑螂这么多呢，它一定要抓着我的手，然后闪过来、闪过去、闪过来、闪过去，希望能够平安的回到家。当你恐惧害怕、危难临到、灰心丧志、彷徨不知所措的时候，你最想要看到谁？还是当你最快乐的时候，你想要看到谁？当你发达的时候，你最想要看到什么？当你中奖了、考上了、升官了、加薪了、升职的时候，你最想要看到谁？有时候我们难过的时候需要有伴，快乐的时候呢也需要有伴，对不对？当我们有在一个意气风发的时候，我们都很想跟人家分享嘛。当然我知道啦，中奖的不一定会讲。好多人中奖了都不敢跟别人讲，因为生怕别人来分一杯羹。甚至连自己的家人都不敢讲，家人也不知道他中大奖了。但是不讲啊，一个人高兴了实在是不够高兴，对不对？有时候暗爽在心里头，还会内伤。我一定要跟他讲出来，分享喜乐特别多嘛。所以当你快乐的时候，当你发达的时候，当你秩序的，你最想要看见谁？不晓得你们会不会期待礼拜六、礼拜天的来到，或者是祷告会时间来到，或者是小组聚会时间来到，或者是很期待看见家人，
属灵的家人看见教会的弟兄姐妹们，我相信会有不少的，是吗？是吗？你们会期待看见我们属灵的家人吗？每一次我看到你们，我就心里头就很喜乐，很平安，因为知道你们平安无事。昨天呢，看到平常在做第3堂的一位姐妹带着她的孩子来参加我们第1堂崇拜。我想她大概礼拜天有事，所以礼拜6呢就带着孩子来做礼拜。没想到现在我还看到她，我就很高兴哎，真的很高兴哎。她昨天已经做完礼拜了，今天还继续来做礼拜。哎呀，我真是很开心，看到家人啊，就是这么兴奋，不是只是来做1次礼拜而已，而是做2次礼拜。真的，我们就是这么期待要看见家人的事。很多时候我出去开会，虽然来不及吃晚饭了，但我也要赶过来跟弟兄姐妹一起在神面前敬拜。吃饭啊是小事，敬拜是大事。我真的很渴望要跟弟兄姐妹一起来做大事。你呢？你呢？要做大事嘛？要跟弟兄姐妹一起连结，来敬拜赞美这位永生的上帝嘛？吃饭小事情，一餐没吃也不会饿死。那就是很渴望跟弟兄姐妹一起来做大事，敬拜祷告我们的上帝，会让我们重新得力。其实跟弟兄姐妹在主爱中连结，好处多多。这一直以来是我的渴望。你渴望吗？你渴望礼拜6、礼拜天来到吗？你渴望祷告会时间来到吗？你渴望小组聚会时间来到吗？我们去韩国受训的时候，一个计程车司机的小组长，他说他的所有的组员都是50、60岁的人，他们渴望天天能够聚在一起因为每次聚在一起的时候，小组聚在一起的时候，就好像是在天堂。渴望吗？渴望吗？不管我们个人状况是好或坏，也不管是得死不得死，爱中连结的渴望会成为我们生命中的益处。刚刚我们所读的经文就提到保罗他是何等的渴望与罗马教会弟兄姐妹能够连结，好叫他可以享受爱的关系，使他的生命和侍奉可以更新有力，继续迈向宣教之路。这个渴望虽然多次有人拦阻，也拦阻了好几年，但终究还是因着主施行神迹奇事来成就的。因此，我可以这样说：神喜悦我们肢体之间有更多的连结，紧密的连结，亲密的连结。这在主爱中连结，对我们生命、对我们的生活、对我们的工作和侍奉，实在是好处多多。在保罗的宣教事工中，他说，在这里再没有可传的地方。我说保罗真的是一个拼命传福音的人。从安提阿教会被差派出去之后，他就开始了他宣教事奉，然后最远呢就走到了庇里亚这个地方。从安提阿到庇里亚这个距离呢有1200多公里远，在古时候没有飞机这是很长的距离，而在这个距离的过程当中，也会有很多的一些潜藏的危险。一个人能够跑那么远，真的是不容易，不是去玩而是去传福音很不容易。3、4年的宣教生涯，1次、2次、3次，来来回回，转来转去，同时呢，还遭遇到许许多多危险、困苦和逼迫，甚至呢有一次还被人家用石头打死了，然后把他拖到城门外去弃尸。而上帝让他又活了过来，他仍然不改其志，拼命的宣教，向人传福音，带门徒建立教会。这已经是不容易了，让人敬佩了。但他还说，在这里没有可传的地方。这是表明保罗他的内心有着神圣的不满足感。虽然这时候保罗他已经超过60岁了，不再年轻了，体力呢应该也是大不如从前。但是保罗这个神圣的不满足感，仍然让他停不下脚步来。他渴望能够往更远的西方西班牙去，就是西班牙，
往了西班牙去，更沿着西方去传福音，更是让我们敬佩。保罗从来没有想过要退休。我们工作几年、10几年、几十年、30年，可以退休了吧？老了。但是保罗从来没有想过要退休，他也不认为他带信耶稣的人数够了，不然他建立了许多教会，带领许多门徒够了。没有，保罗不是这样想的。他仍然被主耶稣基督所给的意向、所给的使命所抓住，要去到地极，使万民来做主的门徒。他坚定的朝着这个标杆来直跑，要得上帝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召他要得的奖赏。这更让人值得效法。在保罗的生命侍奉当中，可以看到的是，绝对不是独来独往的。在保罗的身旁，总是有着团队，有着同工。常常保罗也就是在从肢体的当中去得着了帮助、扶持和安慰。保罗也常常从他所建立的教会当中去得着生活的供应、带导和祝福。保罗深深觉得，以教会弟兄姐妹在爱中连结，对他的生命和侍奉是何等的重要。这个爱的连结能够带给他得着上帝的恩典和力量，使他更新有力，可以继续打那美好的仗，跑当跑的路，守住了守信的真道。保罗何等渴望在爱中连结。他说了：“我切心想望，何等的渴望！我切心想望到西班牙去的时候，可以到你们那里，盼望从你们那里经过，得见你们，先与你们彼此交往，心里稍微满足啊。”这里中文的翻译是稍微满足啊，原文用的是享受啊，去享受那种同伴的关系，享受肢体的关系，在爱中的连结，可以让他能够得享受，然后能够蒙他们送喜。弟兄们，我借着我的主，我们主耶稣基督，也就是圣灵的爱，劝你们与我一同竭力为我祈求神，欢欢喜喜的到你们那里，与你们同得安息。保罗渴望在爱中的连结，是团契的连结，是侍奉的连结，也是祷告的连结。所以呢，他就主动的向罗马教会来表明这样的渴望。同时呢，他也把这样的渴望就向天父上帝来诉说，甚至他还劝罗马教会的弟兄姐妹跟他一起来竭力的祈求上帝能够成就这样的渴望。是的，有爱中连结的渴望，就会让一个人主动的展开行动。这渴望会让一个人主动积极的展开行动。这就好像你渴了，你会主动去找什么？找水来喝嘛。你肚子饿了，你会主动的找东西来吃嘛。冷了，你就会主动的找衣服来穿嘛。这是很自然的，是很积极的一件事情。有渴望，通常就不会被动，也不会不动，除非有人拦阻，或者是力量不够、软弱啊，所以没有办法，不然一定会有所行动的。好了，就算保罗有人拦阻。这个拦阻也拦阻了好多年，但他的渴望迫使他不断的来到上帝面前，不断的迫切祷告。这期间，他也被关了，他就更迫切祷告。在这过程当中，他也遭遇传难了，有生命危险，他仍然迫切祷告。而神终究使用的神迹，让他能够到了罗马。果真像他所宣告的，我也晓得去的时候，必带着基督丰盛的恩典而去。是的，遭遇到这个灾难，这个的拦阻有危险，但仍然经历到神的作为、神的拯救、神迹奇事在他身上彰显。他带着基督丰盛的恩典到了罗马，与罗马教会弟兄姐妹能够连结在一起。有任何的拦阻，就只有祷告，确实要祷告，真的要祷告，也不管有没有拦阻，也一定都要祷告。甚至保罗，他不只是一个人祷告，他还劝罗马
教会的弟兄姐妹能够跟他一同竭力为我祈求神。这个爱中祷告的连结啊，这是一个爱中祷告的连结。在这里呢，保罗说他劝，这个劝呢，原文是有召集的意思，他要把弟兄姐妹召集过来，能够跟他在一起，到身边来，一同竭力的一起奋斗，一起在神面前迫切祷告。他要连结弟兄姐妹，能够在神面前同心祷告。有时候，我们一个人会软弱，我们也不知道怎么开口祷告。还好，感谢神，有圣灵呢，用说不出来叹息为我们祷告。所以感谢神，我们有圣灵在我们里面，他知道我们的光景，就用说不出来叹息，按照我们的光景在神面前祷告，我们也就能够得着力量了，我们可以起来。但有时候我们一个人要跟魔鬼做征战祷告。一个人难免会因为一个人就感到孤单，也就会导致了信心不够，没有办法继续祷告下去。还好保罗他深知一起祷告的能力。当我们同心祷告的时候，我们在地上同心合一起捆绑魔鬼作为，神在天上就这样捆绑魔鬼，让魔鬼不得有所作为。当我们在地上同心合一的释放神的救恩、神的恩典临到我们身上的时候，神在天上这样释放这样的恩典，赏赐给我们，赏赐给世。保罗深知祷告的能力，保罗深知大家一起连结在神面前，同心迫切祷告，神会行做伟大奇妙事。过去这个礼拜，我们去沙仑开拓新据点，沙仑浸信会。每一天下午呢，我们都会先敬拜祷告。我们让祷告走在一切事工之前。我们深深的知道，没有祷告就没有事工。就算是我们有了事工，没有祷告，这个事工也会进行得很辛苦。当我们有祷告了，我们先让祷告走在一切事工之前，我们就看见神垂听我们祷告，他动了奇妙善功。7月27号，我们第一天是打扫，第二天早上，没有，我们第二天下午我们就开始，每天下午我们就有这样一个敬拜祷告时间2个小时。我们知道这个祷告很重要，祷告可以为我们来支取神伟大奇妙的能力。确实，我们看见神已经震动沙仑这一块地，并且呢，也更新变化上空的属灵的光景，也打开了百姓的内心。几天下来，我们所接触的人越来越多了。刚开始只有几个人，礼拜3的那个儿童角落来了几个孩子，妈妈带几个孩子，然后越来越多人，越来越多人。我们也看见反应也越来越热络。虽然还是有拒绝的，虽然还是有拦阻，但神真的早已经就动工了。神呢就兴起当地的基督徒来帮助我们，他们很欣赏我们的热情，也欣赏我们的勇气，也欣赏我们的慷慨。所以呢，他们就主动的来帮助我们，他就去邀请他们的朋友来参加我们的活动。你看，开了就无人无管，有谁能够抵挡神？神给我们这样应许，有这样开头很高。他说开了就无人无管。虽然有拦阻，虽然有拒绝，但是人越来越多进到沙仑基金会了，反应也越来越热络了，甚至连2公里多远，是吧？2公里，会讲了，这是超过2公里啊，超过2公里远的一个活动中心，人家这边活动，然后看见我们发单张啊，他说：“哇，好，我们要去。”真的，天父上帝、主耶稣基督、保惠师圣灵，是常常照着我们的信心祷告，就给我们成就。我们对上帝的信心有多大，常常让我们所得着的恩典也就有多大。你信心有多大，你得着的恩典就有多大。
你信心是10，你所得着的恩典是10；你信心是100，你所得着的是100。常常我们信心有多大，就让我们所得着的恩典就有多大，甚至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当然，我也知道，有时候我们软弱，信心小。这位爱我们的阿爸父神仍然怜悯我们，给我们所需要的恩典。他真的是一个蛮有怜悯慈爱的上帝。我们虽然软弱了，我们没有信心的，神仍然能够给我们所需的恩典。有时候也会给我们超过我们所求所想。但无论如何，我们总是要用信心来祷告，我们要用信心来求告，我们要用信心来宣告耶稣基督那荣耀丰盛的恩典，要多而又多的充满在我们生命和侍奉当中。我说，当我们同心、信心的祷告，上帝他会动奇妙的手，并且呢，早已经动工了。神早已经动工了。其实这次我们教会开拓沙仑浸信会，我们是在回应上帝的感动。神在去年感动我们，所以我们开始有这样的得着开拓的恩膏。那我们也说我们要去开拓新据点，3代一起来，不是去年我们所领受的。所以我们回应了神的感动，我们就到沙仑去开拓新教会。我要告诉你，这绝对是正确的领受，这确确实实是上帝的心意，是上帝要我们做的，而且上帝已经在做，而且这也是上帝回应了沙仑这一块地区神的儿女的祷告。是不是我们祷告？是沙仑地区的神的儿女的祷告，神回应他们的祷告，然后感动了我们，让我们也去了那个地方来开拓沙仑浸信会。怎么说？过去这几天，我们在沙仑的宣教服事，就有几间的教会。我们那个地方呢，有4间教会已经在那里，还都很近。然后我们去算是第5间，我们去那里。然后呢，就有几间教会的传道人和弟兄姐妹看到我们的招牌，接收到我们的单张，然后呢，就主动的过来跟我们打招呼，然后跟我们彼此认识。这交谈的过程当中也都很愉快，并没有造成紧张的关系。我为什么说紧张的关系？我教会在这里，在我旁边看了一间教会，我们难免会紧张，要来抢的，业绩就会有压力。是吧？是的，是的。但是没有，他们来表示欢迎，而且主动的告诉我们沙仑的光景，也期待我们可以一起连结。是的，我们就是要同心合意来希望。所以神已经在预备，神已经在动工，所以我们去的时候，我们商谈的很愉快。其中，更有一位姐妹跟我们分享，她说她已经等了我们等了3年了。等我们等3年，我们又不认识，他等了我们等3年。这位姐妹她就在我们沙仑浸信会的对面开了一间沙仑音乐文理补习班，应该是说我们开在她的对面，因为人家已经先来了。那我说她开在我们对面，因为就我们历史来说，在这个文理补习班里面呢，沙仑音乐一直都一样沙仑然后呢，里面的老师都是基督徒，他们呢也帮助了很多穷苦的孩子免费的学音乐，也因此呢，他也带领了100多人信耶稣。这个主责的，他也上过神学院，神也感动他要能够来服侍上帝，所以呢，神就在他原先这个沙仑音乐文理补习班是在我们教会的后面。3年前，神感动他，要他能够再扩张第2间，所以感动他要去租淡海路77号这个地方，然后告诉他说，将来会有教会在你的正前面，所以他等我们等了已经3年。他曾经成立过教会，但后来因为有一些生意，因为他开补习班里面又有教会。所以呢，那个身份就比较复杂一点，老板又是传道人又是老板又是传道人，所以就有声音说，他其实是要骗你的钱。所以呢，他就想说，那就祷告，然后神就给他，那就
成的，就用职场宣教，他就来开这个补习班来得人，所以他真的是进到这沙仑地区有好几间小学去，然后呢，很多学校都欢迎他来，他也帮助了一些穷苦人，就是可以免费的学音乐。神告诉他，去这个地方然后他的前面会有一间教会，他就在等，等，一等就是3年，还没有看到。后来祷告时候，上帝呢就让他看见一小片的乌云。神告诉他说：“教会来。”看到一小片的乌云，跟他说：“教会来了。”教会在哪里没看到？那教会怎么是乌云呢？教会不是很光亮的吗？那看见你要看见彩色的啊，怎么是看到乌云就是教会来了呢？他们看，然后又过了几天，他的同工告诉这个老板，祷告中呢，看见牧师已经来了。牧师已经来了，哪里呀？在哪里呀？还是没有看到。当我们住下淡海路84号，我们开始装潢的时候，他们天天在对面看，然后就说现在要来卖什么？因为这个地方呢，有一些是开餐厅的，之前是开炭烤的，他们卖日本料理，那现在都搬走了，要来卖什么？他们在那边看，然后呢，他们说会不会是黑店？怎么会说是黑店？因为他们知道房东呢涨价，现在房租要租6万块。那如果来开店的，那房租这么贵，就要反映在什么？那个产品上面，一定会卖得很贵。会不会是个黑店来的？这个讲到房租啊，我们真的是有神的恩典。人家说要租6万嘛，那结果我们租多少钱？37777嘛，是吧？37777嘛，不是因为我跟他出的价钱，我们当然是希望越低越好，最好是2万7。但是呢，屋主说他就是要实拿3万4，然后要我们去付房屋税，所以倒算回来就是37777，10%嘛，10%37777，扣掉10%就是3777，然后扣掉之后就是这样3万4，他实拿。所以你看。人家有一些是要租6万块的，我们是以3777住下来，我们少了2万多块，是吧？这是不是神的恩典？真的是神的恩典，神都已经在动工了，神也在预备。讲到这个房租，他们沙仑音乐补习班啊，更是有神的恩典。3年前，上帝告诉他说：“你要去租淡海路77号这个房子。这个房子呢，3层楼。180平，你要用7万块去跟他租下来。77号用7万块去租这3层楼，1、2、3层楼，总共180平，有没有可能？3年前都可能。他来找屋主，刚好77号真的有房子要租然后就正好是30平3层楼有180平的，然后他就跟屋主说：“上帝要我来租你这个地方。”而且用7万块跟你租，房东怎么说啊？耶稣是谁？我不认识啊！笑我是180平你要用7万块跟我租我们现在是租多少钱？我们那个地方是53.5平，室内平数呢差不多40平不到，我们都租了37777的。我们本来现在租隔壁的86号，我说过那4层楼嘛，总共有90平嘛，人家租多少钱？租5万5，我们去谈1毛钱都不省。90平5万5，那么180平要租多少？就在对面而已啊！你最少要什么？11万，对不对？那如果按照我们说，我们租下来是37777，将近4万块。它180平，我们40平，它是我们4倍多，对不对？所以算一算，4万块乘以4倍多，也最少要16万，是吗？7万块去给他住的地方，一点行情都没有，还要被他说笑。耶稣是谁？我不认识，你出去。他说对不起。因为耶稣告诉我，就是来跟你住这个地方。然后呢，他就给他听牧师为他祷告。
有牧师为他祷告说：“上帝告诉你要去租淡海路77号，用7万块钱去跟他租。”他就给那个屋主听，屋主听了一遍，就说：“好，租给你。”一个没有信耶稣的人，你知道沙仑这个地方庙宇林立耶，但是那个上面小小的地方里面就有张天师道教的，然后保生大帝道教的，然后呢祖师爷道教的，然后土地公道教的，都有一个大庙，然后还有一些小庙。不认识啊！我们去传福音的时候呢，这些家长不准孩子来信耶稣的。我们第一天儿童角落的时候，我们讲到撒该的故事，因为看见耶稣的很快乐，马上父母亲就不允许孩子来教会。我们继续祷告，有一个孩子说他很想来教会，可是呢，妈妈不允许。晚上他不但是来了，还带他的朋友来祷告，除去拦阻，不容易啊，不容易。但是这个屋主呢，他就听见这样一个录影带，没有来过这个地方，也不知道这个地方竟然是有3坪180坪，讲得清清楚楚，很精准。77号用7万块租，这个屋主没有第二句话，就租给教会。所以3年前他来，然后呢就成立这个独立补习班，然后也要成立教会。因为后来有这样一个声音，所以他来祷告，他说他不是要建立教会。他就是单纯的做职场宣教，所以他带了100多人，而且把他老师带信耶稣的，就带到复兴教会，也带到淡水教会，带到斯里兰卡去。但是他跟这附近的这4间教会都有合作，一些节期、圣诞节都有办一些音乐的活动，所以每一间传道人说：“你要不要委身在我们教会？你要不要委身我们在看？”他都说没有这个难道。神跟他说，在他的补习班的正对面会有一间教会。他跟我们说他等了3年。刚才我讲到，教会要来，牧师已经来了，对不对？他这样说，所以隔天呐、那个同工跟他说，牧师已经来了。隔天呐、他就看到我们教会的招牌啊，他就吓一跳啊。昨天晚上有同工跟他说，教会已经来了，牧师已经来了，隔天就看到我们招牌动起来了，他吓一跳啊。果真是信实的，上帝是真实的，上帝是又真又活的。上帝告诉他说，在你的正对面会有一间教会，来了，他吓一跳。所以在我们那边的时候，我们这边宣教的时候，他就迫不及待的找我们来分享。当我们在听这样的事情的时候，我们是，我不晓得你会跟我一样，麻麻的，发麻起鸡皮疙瘩神这么精准神这么有能力耶。那他有在看见，然后为什么会乌云呢？你现在看到教会招牌了吗？因为我们的招牌是什么？灰蓝色的，灰蓝色底看起来是灰灰的、暗暗的，所以它相信一小片的乌云，也没有说我们住的地方很小，它有180坪，有40坪。你知道吗？他那地方呢，他已经买了150张椅子，就是要做教会用的。他来找我说，我们这150张你不够用，你都可以拿去用。甚至也说，如果我们空间不够用，我们都可以进到他那边去用。他一直要求我们去看看，大家我们都还没有去，因为不认识，也不知道他状况怎么样。我们在哪？我们先因为总是要有一个磨合期，所以我们也不那么积极。但是呢，这个礼拜我会跟师母去拜访几间教会，跟他们，因为既然你来找我们，礼貌我们要去看他们，去了解。所以他这样表明，要我们去用他的地方，他的教室，他的会堂，我们可以用。你说这是不是上帝已经预备好？是不是上帝在做？这绝对是上帝的旨意，这绝对是上帝的旨意。阿们啊！告诉你，当我们同心合意，为这沙龙我们有所摆上的，不管是摆上时间、摆上金钱，还是你这一个人就是去那个地方，你所摆上的都绝对可以，因为我们是坐在神要我们做的事情上面，可以为我们转化在天上永恒的产业。也不是说我们做一些事情，不见得是上帝要我们做，我们是个人的热心，是个人想要，甚至有个人的野心，有个人的企图。我们做了一些事情看起来也不错，
但不一定是上帝要我们做的，恐怕我们是做了许多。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跟你讲，开拓杀人进心会，这绝对是上帝要我们做的事。而当你真心有心，你是爱主缘故去参与整个杀人进心会的开拓，你所做的，哪怕是1块钱，都为我们转化在天上永恒的基业。这一生绝对不会是空的。我真的鼓励你，我知道你也祷告了，我知道你也参与我们普满奉献的，你也奉献了。但我鼓励你，如果你没有机会去到杀人进心会，我给你看的都不够满足的。你要找个时间去，也许这12天短信中你不一定可以有时间去，你要找个时间去看、去参与、去在其中，这绝对会为我们主留在天上。我再多说一点，我们住的地方是几号？84号，你们记得？上帝感动他。要租77号，用7万块租下180平，我们是没有擅长感动。但是我们初第一间看的就是这个地方，但是我们想说再看看，因为一方面也是离那个教会，那4间教会很近，因为他们都在那一边，几间教会都在那边，那这边我们让距离直线的也不到200公尺，所以我想再往里面找，可是我去绕道了，跑到新市镇去了。跑到那个淡水的要看到那个老街去了，我在那绕了一大圈回来，看了几个房子，最感动的还是这个地方，最早先我们看的还是这个地方，所以呢，他真的是神的带领，然后呢，我们就租了这84号，那他们租的是77号，其实我最喜欢7号，如果我可以租下77号，我会很开心，因为门牌号码就77嘛。你知道吗？77号是怎么算？是7乘以11嘛，是吧？所以呢，哇，看到这个号码77万，77号，然后7万块租180，哇，真的是好大的恩典。我很想能够住到那个地方，但是神给我们租84号，结果我们这个84号更漂亮，你知道吗？这个曼丽姐告诉我的，84是什么？是7乘以12。你知道7是完全，12也是完全，完全乘以完全是不得了的完全，是没有什么同在。你看嘛，11呢，他们就少一个，是吧？他们就在等我们来啊！真的，他是这样讲的，因为这4间教会找他，每个传道问他们，你要不要委身在我们教会？你要不要委身在我们教会？这么棒的一对夫妻，带领100多人信耶稣，所以每个教会都邀请他，你要不要委身在我们教会？他在每个国小里面很有影响力，因为他就是免费参与，所以很多教会、很多学校需要这样的人，因为很多学校不要那是讲信仰，所以他只是打了一个音乐班，然后在那边有在一个音乐。现在音乐老师的薪资是很低的，一堂课只有200多块而已，请不起老师了，所以很多教学校音乐课都收软的，但他们区可以补但不足，所以很多学校都希望他来，请他们介绍人来。然后这个前面呢，他也有一些亲子的教育。当跟师母谈的时候，知道师母的专业，做亲子的，他说很兴奋啊，赶快一起来同工。他没有委身在家，他就等一间教会要出现在他的正对面。我们来了，杀人进信来了。他这个11人，因为我们这个1，能够满足。我们现在有录影啊。他如果来看，你看清楚的说，真的是啊，我们84就是7乘以12，真的是上帝的美意。我知道我们不一定会永远到那个地方，因为那个地方不够大。我不知道上帝以后如果恩待我们杀人进信会，他一定会恩待我们杀人进信会，因为这是神他自己的工作，是神他自己要做的，我们只是神他手中的器皿而已。我们是回应神的感动，我们是跟神配合，我们一起做在一件事情。84，是不是太美了？真的太美了，7乘以12，所以我就爱上他。爱上84比77更加的厉害，知道吗？还不止这样子。当我们想到这84号时候多美的时候，马姐的又跟我讲，
他说牧师，你看，你看到没有？这个不太清楚，因为没有打那个闪光灯。这一个是灯，对不对？那这上面是什么？你们看那个黑黑的，这是一个燕窝。燕窝不是喝的燕窝，是那个燕子煮的草，它的窝。而且跟我说，牧师有燕窝哎，84哎，想到什么？诗篇84篇。万军之耶和华，你的居所何等可爱！沙门真的是很漂亮，被我们的清理呢设计得很漂亮，所以呢真的是很漂亮。你的居所何等可爱！我说我也爱上它了。然后这怎么说？我羡慕可想耶和华的言语，我欣赏我的肉体像有之神的呼吁。万军之耶和华，我的王，我的神啊，在你祭坛那里，麻雀为自己找着房屋，然后呢？燕子为自己找着抱雏之窝，哎，真的有燕窝哎。其实有燕窝也不稀奇嘛，对吧？很多那个屋檐底下会有一些燕窝嘛，但不是也不是每一户都有。但是就是84号，就是我们84号有燕窝，就是诗篇84篇说燕窝在神的殿堂找到这抱雏之窝。这燕子，当我们在装潢的时候，燕子不见了。当我们造完挂是不是还怎么样？虽然我说燕子回来。你们看这是有燕子回来，里面还有小鸟，燕子回来，所以就更加笃定。84号，淡海路84号是上帝所为我们预备的地方。我们所信靠上帝，绝对是又真又活的上帝，清清楚楚的在我们生活当中，在环境当中告诉我们，他就是神，他就是一个丰盛的神。现在弟兄姐妹，真的要参与沙门这些的开拓。这绝对是神要我们做的事。你带着心去做，绝对可以为我们存留在天上。真的，真的。我讲这些现象，你如果能够接受，这是神的作为。虽然听起来，牧师你会不会太灵异了？牧师你会不会太迷信了？老是讲那些数字，不是每一个都是这样讲。但是在这边我讲的这些现象，如果你能够可以相信这是上帝的作为，就能够加强你对神的信心。我真的很有信心啊！听到这个节目知道分享77到7万块，24号住在这个地方37747，真的，这不是没有道理的，是有神的印记，是有神的记号告诉我们，要来坚定我们的信心，使我们对神更有信心，使我们对生活更有热情。有的时候我们怕会做错事情，有的时候我们怕会做虚构，因为这不是上帝要我们做的。有时候我们会不那么灵光。不知道这是不是上帝要我们做的事，那我们去试看看。但是沙门之心的开拓，绝对是上帝在做的事。你所参与的，不管有什么艰辛，有什么难受的事，这绝对是上帝要我们做的事。你辛苦的知道，上帝都纪念，已经为我们转化在天上。保罗，他渴望与罗马教会弟兄姐妹爱中连结，不仅是有祷告的连结，还要有服侍的连结。团契的连接，而这些连接，他说，使我可以与你们同得安息。这里的安息呢，不是过世的，是安息。这个安息是什么？是让我们能够更新有力 ，refresh 就是更新有力。我们有圣经神的话告诉我们说，你们得力在乎什么？归回安息。我们如果得着力量，是我们要安息在父的怀中，在神里面，我们就可以更新有力量。所以他说，我因着在爱中跟弟兄姐妹连结，有祷告连结，有侍奉连结，有团契连结，这可以使我更新有了力量。我深深的阿门，我真的是阿门，能够跟弟兄姐妹一起的服侍，看起来是很劳苦，身体是会疲惫，但真的是会使人更新有力。7月7到8月7号这12天的短宣周，我们教会呢，就有40多位的弟兄姐妹一起参与短宣的侍奉。告诉你，这是我们历年来最多的一次，40多位。过去呢，我们曾经去过菲律宾，我们一派20几个宣教士，吓人一跳。哇，教会来都是10几个就已经不少人了，里面一派就派了20几个人过来，哇，好多哦。然后我们去了北京，北京他说，哇，你20几个来，我们怎么接待？
而且在北京大陆地区是比较敏感的，每天来了这么多人，我们就是20几个。但这一次我们有40几个是最多一次，让人都很感动，令当地的牧者也很羡慕。短宣队可以派出这么多人，很羡慕，我真的很感动，很感恩，也很佩服。在这里与弟兄姐妹一起连结同心侍奉，真的很佩服。在7月27号第一天，我们就要安排下午时段过去打扫，而这一次刚好认领这个时段的，都是一些妈妈级。我跟艺美说呢，今天下午呢会有一批的弟兄姐妹过去。他跟我说哪里有弟兄？没有弟兄，只有妈妈，都是妈妈级的去，50、60岁，甚至是60、70岁。然后呢，我那时候还需要买桌子，因为需要桌子。我比较晚去。我去的时候，你知道吗？我看到那些妈妈们，每一个都跪在那边地板上抠啊。因为以前装潢有一些强力胶他们那边抠不掉打电话给我，牧师你买去渍油过来，所以我又在路上买了去渍油，然后我过去给他们，他们在那边抠还当中还有70几岁的人，老妈妈如果要讲是阿嬷啦，甚至是幸福一点还是阿祖啦，他是跪在那边呱啦呱，看得让人真的很被激励。你知道吗？这些50、60岁的妈妈们起来的时候都要做分解动作。他到那边起不来了，老骨头啦，都要做分解动作才会起来，像跳机器舞一样这样子。一起年前的服饰，让人就是很被激励。还有，全教会弟兄姐妹一起的祷告，一起的奉献，都叫人很感动。就连儿童教会也参与整个沙龙祭祀的奉献，他们也拿了小铺满。然后上个礼拜呢，就有一个小朋友几岁而已，他已经把他的铺满塞满，然后迫不及待交代父母亲一定要把那个铺满拿来奉献。教会他们这些人太可爱了，老老少少、男男女女，都是这样的同心合意的在兴旺福音。这样的教会，你说神是不是一定要用我们来做成他荣耀的工作？一定的嘛，一定的嘛。谢谢，被送上荣耀归给他。真的，在那个服饰当中，使我们能够来同心。特别是那一位姐妹，对面那一位沙门音乐文理补习班的，她要跟我们3年，然后来跟我们分享这些事情的时候，听了都头皮发麻，全身发麻。神怎么这么精准？我们在这些劳苦的服饰当中，真的很累，一天下来8点多我们就要出门了。然后到晚上结束回来10点半，所以有时候做一天站一天，真的会很累。可是虽然是这样劳累，服侍是很劳累的，就是因为听见怎么样见证，看见这样见证，就让我们更新得长。真的是要继续的热切来侍奉上帝，不是吗？服侍中的连结，真的是让保罗能够去得着力量的。最后，爱中有解，还有一样。那就是团契的连接，这也是叫人何等的享受和喜悦。7月29号，我们一天不是完了，我们开着车带着几位姐妹呢，就搭车一起回家。当中呢，就有一位这样说了：“好特别哦，好奇怪哦，还是怎么样？怎么跟大家在一起呢？是这么的快乐的？跟大家在一起就很快乐。”他一天工作1天了，然后还要从公司到沙仑那么远的地方，然后赶过去了，然后再服侍1天了。他说：“好奇怪啊，还是很奇妙，还是好特别啊！怎么跟大家在一起就是这么快乐？团契的连接就是这么样的享受，就是这么喜乐。跟大家在一起就是很喜乐，到教会来就是很喜乐。阿门吗？阿门。当我们一个人不对的时候，当我们灰心丧志、难过的时候，我们有时候可能独处一下，可以，但不要太久。我们需要连接，
想要靠自己一个人起来，要很久的，是很难的。当我们这个人不对了，不得死了，我们就来到肢体当中，跟肢体在一起，我们就会得着帮补的。你知道吗？我们需要肢体，我们需要团契，使我们可以重新得力。所以要来。当我们这个人不对的时候，我们更要来到神面前，更要来到教会，跟弟兄姐妹在一起。团契的连结可以使我们能够重新得力。你知道，宣教是很孤单的，宣教是很孤单。我是不是到了异种族、异国度去说话，有组织就忘记他了？他很孤单的。如果这时候他知道有人关心他，常常还有定期的关心，写代祷信、写关怀信，甚至有救济、有资源过去，他会什么？很得力量的。没有人忘记我，神你没有忘记我。常常人忘记我们，就会以为神忘记我们。神从来不忘记我们，神从来没有离弃我们。纵然人会离弃我们，就算是妈妈会忘记那个要喂奶的婴孩，但神永远不会忘记。神把我们刻在他的手掌心上，所以没有人忘记我们。但是我们会感到孤单的，没有伴。有时候我只是需要是这样子，当领袖了，有时候会觉得很孤单。有些话没有办法跟别人讲，因为你是领袖。有时候领袖很孤单，小组长有时候也会很孤单。为了这样情形，那我们需要连接，我们需要团契的连接，我们需要跟弟兄姐妹一起的连接。所以不要想要从别的地方去找到力量，而是要从神那里来得着力量。爱中连结对我们生命、工作和侍奉实在是好处。保罗这么一位伟大的使徒，有恩高有能力，凡主耶稣基督所做的三大事工——宣讲、教训、医治，他都有能力去做。我告诉你，其中的一个秘诀是什么？就是与弟兄姐妹爱中连结。这爱中连结有祷告连结，有服事连结，有团契的连结，使他能够不断的更新，得着力量。保罗他有这样渴望，他也有每一个人能够有爱中连结的渴望。特别我们是连结在基督里，我们是连结在基督的身体里面的，我们是连结在神的家里面的。基督的身体跟外面团体是绝对不一样的，真的，基督的身体跟外面团体是绝对不一样的。外面团体也许可以找到短暂的满足，但马上会变成更大的虚空。只有在基督里面，我们才能够找到真正的喜乐和满足。在基督里面有永生，在基督里面有复活大人，在基督里面有喜乐，有盼望。这是外面团体所没有的。我们要回来，我们要回到神面前。特别在刚刚在敬拜时候，我们要住在神的里面，我们要住在神的家里面，我们要跟基督连结，我们要跟基督的肢体连结，我们要跟神的儿女能够紧密的、紧紧的连结在一起。主是帮助我们。当我们能够在跟弟兄姐妹在爱中连结的时候，我们也就在跟这位神连结。我们要透过祷告，透过服事，透过团契，跟人有这样一起，我们也就能够跟神有这样连接。我们也就能够从神那里不断的得到恩典和力量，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你渴望吗？你渴望爱中连结吗？你渴望与弟兄姐妹爱中连结吗？你渴望与神爱中连结吗？排除万难的，就是来到神的宝座前，我们一定可以重新得力的。用一首诗歌来回应今天所领受信息：爱中相遇。